突然一阵强风，女骑士真的被吹倒了。女骑士在强风中站都站不稳，而且她也无力将机车给抬起来，在风中显得非常的狼狈和无助。没想到这个时候，白马王子出现了。行车记录器拍到一名女子骑着机车准备左转，从树木摇晃的状况来看，附近的风势好像不小。紧接着女骑士左转，她还刻意放慢速度，并且双脚贴地，好像随时会翻车一样。没想到突然一阵强风，女骑士真的被吹倒了。女骑士在强风中站都站不稳，而且她也无力将机车给抬起来，在风中显得非常的狼狈和无助。没想到这个时候，白马王子出现了，他马上下车帮助女骑士脱困。看完这段影片，我都感动了，真的是助人为快乐之本。这起小小的意外发生在新北市淡水新市镇附近，空旷又靠海，所以台风虽然还没来，但是侧风非常强，让女骑士不知倒地。最后女骑士去哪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行车记录器留下了这一段台风天英雄救美的故事。东新闻赖文如、丁永凯在新北市报道。行车记录器拍到一名女子骑着机车准备左转，从树木摇晃的状况来看，附近的风势好像不小。紧接着女骑士左转，她还刻意放慢速度，并且双脚贴地，好像随时会翻车一样。没想到突然一阵强风，女骑士真的被吹倒了。女骑士在强风中站都站不稳，而且她也无力将机车给抬起来，在风中显得非常的狼狈和无助。没想到这个时候，白马王子出现了，他马上下车帮助女骑士脱困。看完这段影片，我都感动了，真的是助人为快乐之本。这起小小的意外发生在新北市淡水新市镇附近，空旷又靠海，所以台风虽然还没来，但是侧风非常强，让女骑士不知倒地。最后女骑士去哪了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行车记录器留下了这一段台风天英雄救美的故事。东新闻赖文如、丁永凯在新北市报道。我们跟着海巡人员以及工程单位的脚步，来到了这个屏东大庄村这个早上7点被大浪冲破的堤防旁边。东森新闻团队直击最前线，屏东芳寮大庄村长达近30公尺的海堤，因为适逢大潮，加上山驼儿助推狂浪，2号清晨严重崩塌，海水不断从超大缺口涌入，工程人员紧急以消波块和太空包卖力防堵。清晨一声巨响后，村民赶到现场，发现堤防地基被掏空，海水管线也被冲毁，纷纷涉险下水绑牢管线，跟山驼儿争抢时间。但海水不断倒灌进村庄，附近村民人心惶惶。坍崩的原因就是伊的地基无掏空，掏空之后就坍崩过来，规个海水就拢一直倒灌啊，就规个水就淹伫庄内面。昨天都规个水海底下海水倒灌，规个冲了不用闹了呀。为他们把完相关单位管道上啊。岸边管线残破断裂，马达全坏，海水无法抽到鱼温，养殖业者苦叹，辛苦养殖的石斑鱼可能全军覆没，损失达到上百万。旧年是敢遐降冻的，这月是刮规个海边某达拢冻，温啊水若变正鱼啊就死啊！安尼一句拢过来100万。担心范围持续扩大，业者很焦急，政府也立刻调派大型机具、消波块、太空抛，通通出动填补，赶在下一次大潮来临前，赶紧将缺口堵住。灾后的修复工程，除了把防波堤维护好之后，修复好之后，那另外在我们的离岸堤也会再来加高。山驼儿行进缓慢，强浪持续威胁屏东沿海，就怕时间越拉越长，伤害也越来越大。东森新闻吴梦玲、张小军采访报道。好，焦点转到了嘉恒春的市区，风雨呢也逐渐的增强，而少数的民众呢冒雨出门来采购，大街上也很冷清。而目前的最新状况如何呢？把时间交给嘉义。好，主要各位观众，记得现在持续在恒春地区为您掌握台风的消息。我们可以了解到，其实现在山驼台风还没有进到台湾本岛，不过现在在恒春地区已经开始下起了风雨。那现在呢，风雨可以看到呢是非常的强劲，在我们恒春市区这边呢，可以看到在台风天是
比较没有店家开门营业了，已经下午1、2点的这个时间了。可以看到街上是相当冷清，就连这个汽机车都很少。那么平常这个时候呢，总是会有一些游客出来采买物资的。不过呢，现在可以看到整个大街上是非常的冷清哦，就连这个超市连锁的超市都是比较没有人出来采买的，因为可以感受到现在风势是非常的强劲。依照这个气象署的预报呢，这个恒春半岛这边最强会刮起13级的强阵风，因此呢，民众为了保全自身的安全，都避免出门，在台风前就已经先准备好了这一些防台物资。那如果现在民众有这个急切出门的需要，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，因为在恒春市区这边风势跟雨势已经非常强劲。那么以上就是现场状况。最新的现场要来关心，在台东大雨不断，尤其在山区灌破了1000毫米的雨量，结果造成了部分的路段土石流。目前最新的状况，时间交给梦洁。好，各位观众，台东地区呢是不断的降下大雨哦，尤其在山区的部分，在我后方的呢就是山了，然后现在造成这个土石流状况，所以说我现在站的是道路哦，不是小河流，只是呢因为它的这个水流还蛮湍急的，而且混杂一些碎石头，所以呢走起来确实是会有一点点不稳的。那么现在呢已经有这个落石堆积了，所以我现在会稍微的往上坡来站，它把这个碎石都冲到这个地方，还有看到巨大的石块，甚至是树枝、落叶，通通都散落在这边。这边是台9线，就是要从台东方向往南部县市来开都会必经的道路，提醒用路人要特别注意。那么附近居民透露，其实每逢大雨都会造成土石流，真的是非常困扰。一起来听。就每次下大雨，它就会发生这个土石流下来。真的、哦？因为本来旁边这个本来不是河道，叫做它是路给人家上去山上工作的。因为它山上的水没地方排，它一下大雨，就从这个路流下来，夹带泥沙啦、石头啊都会出来，对交通很危险。好，这一处路段现在已经变成土石流，淹没了这个是往南部县市的道路了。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呢就已经围起了3角锥，提醒用路人特别注意，等于现在是剩下单线双向通车，所以行经这个路段记得要小心慢行。以上为您掌握最新消息，再把时间交还给台北棚内。好，现在目前台南的风雨状况变得更加明显了。根据气象署的资料显示，部分地区已经刮起了8级的强阵风。我们来看记者洪泽瑞的观察。好，持续带大家关心到是山头的台风持续的北上呢，对于台南的整个风雨状况，事实上在下半天也越来越明显。首先，我们透过现场画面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，在下午的时候啊，这个我们现在在哪边？就在安平的4草大桥，还是有很多的民众呢是外出来到这边，等什么？等台风，等风雨。但是啊，很多人来到这边发现，天哪，这个风云变色。我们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稍早之前我们捕捉到的画面是有民众一下车的时候，非常多人是雨伞一撑就直接开花。确实，在4草大桥这边，我们已经可以明显感受到整个风的部分跟早上相比，真的有蛮明显的落差。好，除此之外，我们透过镜头的另外一侧，你可以看到，现在在安平的沿海的这个浪的状况呢，也比早上更加的明显。早上呢，最大的浪高大概是来到了6米左右，不过现在已经出现大概是有7米的一个长浪了。所以提醒大家，现在千万不要前往台南的海边来观浪，因为真的非常的危险。好，除此之外，我们刚刚讲到浪的状况，风的部分呢，跟早上相比也确实截然不同。早上呢，其实最大阵风大概是几级？大概5级到6级。不过现在刚刚稍早呢，根据中央气象署他们的资料显示，最大的阵风已经出现了8级强阵风。我们一再的提醒大家，这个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这个资料显示，在今天台南在下半天最大的阵风不排除出现11到12级的强阵风，所以提醒大家，在整个呢台风靠近的过程当中，整个台南风雨的状况还会更加的明显。因此，今天台南是放台风假，大家好好待在家，注意自身的安全。以上是目前我们在台南掌握到的最新状况，再把时间镜头交还台北棚内。好，现在台风登陆的时间延后，当然影响台湾的时间当然会拉长。目前在宜兰已经出现了间歇性的降雨。我们连线记者温友莲。
好，主播没有错，山图尔台风呢，虽然说转为中台，但还是维持在中台的上限，大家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尤其现在呢，在这个宜兰这边，你可以看到，在海边的部分呢，也是拉起了封锁线，就是要示警大家不要靠近海边来活动。好，那你也可以看到呢，今天的浪高的部分呢，其实和早上相比呢，这个浪的部分也是比早上相比呢是有稍微大了一点。现在目前浪高是维持在3米左右，而沿岸这边的风浪呢也是蛮大的，是维持在大概8到9级。好，不过你可以看到，现在目前宜兰下午的时间呢，目前虽然还没有下雨，现场的风非常大，但是呢，这边是有一些民众呢，也是刚刚是有来到这边来观浪，来这边拍照。好，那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虽然说今天是台风假嘛，很多人就是今天不用上班上课，但是呢，因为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呢，现在气象局他们也是预估越晚风势雨势都一定会在增强，因此呢，宜兰原本这边是大雨特报，但是今天气象署也针对宜兰县市改为升级成豪雨特报，就是要提醒大家晚上的雨势可能会再增强，因此提醒大家非必要尽量不要出门，如果要出门也要留意最新的气象资讯。好，那么以上我们现场的最新状况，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